你知道吗？猫是会吃人的，没错，就是那种喵喵叫的宠物猫。英国伦敦大学考古和案例学院的一名法医及人类学教授卡洛琳专门研究过宠物吃主人的案例。根据他的研究显示，这样的案例其实并不少见，甚至可以说是特定条件下的必然结果。例如，他曾在这个名字很长的美国法医医学和病理学杂志 American Journal of Forensic Medicine and Pathology 上查到过一个案例。案例的主人公是一个30出头的男子，因为想不开在家中自杀。然而3天后，当他被发现时，他的头脖子和手臂的部分被啃得干干净净，连骨头上都没有一点肉屑。奇怪的是，他家里养的10只猫也都死了。后经化验结果显示，他是吞食过量的处方药来自杀的。也就是说，当他的猫啃食他的脸和身体的时候，猫主子们也死于中毒。而猫舌头上那些倒刺，除了用来清理毛发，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刮干净骨头上的肉。但是这是在家里没有食物，它也出不去，而刚好主人又不能动弹的特定情况下发生的，并不是说你家的猫会半夜趁你睡着就吃掉你。毕竟它还是能分清一顿饱和顿顿饱的区别的。那贤哥讲这个的原因呢，就是在咱们今天要讲的这个电影里也发生了这样猫吃人的情节。这部电影被誉为是匈牙利电影史上的神作，一经上映便荣获该年度最佳影片。电影《人体雕像》由独立而又相互承接的3个部分组成，讲述的是祖孙3代的故事。第一个部分因为尺度问题不太适合咱们讲解，实在想看的同学就自行搜索一下。故事开始，随着阵阵的哭声，一名长官的孩子出生了，一切都很正常。但奇怪的是，孩子的屁股上居然长出了一只猪尾巴。长官看了之后，二话不说，直接拿钳子把孩子的猪尾巴剪断了。日子一天天过去，那个猪尾巴孩子卡尔曼长大了，他在吃东西上也表现出了惊人的天赋。而刚好这个国家居然流行着一种畸形的运动，那就是吃，他们以吃得多吃得快为荣，甚至还为此专门培养运动员。小卡尔曼从8岁开始就参加正式的吃货训练，一路走来获奖无数，长大后顺利地进入了国家队，成了一名职业的吃货运动员，把夺得比赛冠军作为自己一生的追求。凭借着他在这项运动上的天赋和努力，卡尔曼获得了不错的收入和社会地位。卡尔曼的女神在台下为他加油打气，这更加坚定了他要拿冠军的决心。然而事与愿违，因为吃得太快，卡尔曼一口气没缓过来，直接晕了过去。虽然输掉了这次国际比赛，但他依旧是匈牙利最能吃的人，并且还因祸得福，得到了女神的青睐。最后他们顺利地走到了一起并结婚。可以说因为能吃这件事，让卡尔曼走上了人生巅峰。因为妻子也是个大胃王比赛的运动员，所以他们也算是志趣相投，在一起度过了很多愉快的时光。不久后妻子怀孕了，但是他却不想因此而放弃自己的吃货事业，于是买通了医生在自己的体检单上作假，这样他就可以继续参加比赛。之后他们收到一个富人的邀请，请他们夫妻二人表演在20分钟内吃完45公斤的鱼子酱。结果妻子因为身体原因，在中场休息的时候就这样被活生生的撑死了。好在孩子幸运的活了下来，但因为是早产儿，孩子异常的瘦小。转眼多年过去，那个瘦弱的孩子长大了，不变的是他依旧骨瘦如柴。因为体质问题没能继承父亲的衣钵，所以现在经营着一家动物标本店。而晚年的卡尔曼已经胖得生活不能自理，失去妻子后他就郁郁寡欢，每天狂吃巧克力，看年轻时的比赛录像，靠回忆这些辉煌的过往度日。本想把儿子培养为自己的接班人，但发现孩子在这方面没有天赋后，无奈的他只能养了几只猫，寄希望于把他们培养为动物界的大胃王，每天让儿子给他们买很多吃的。儿子这边因为每天都要去超市为父亲和他的猫采购很多食物，久而久之，情窦初开的他喜欢上了超市的收银员，每天能来超市看他一眼，就成了儿子生活中为数不多的光亮。但是父亲与儿子的矛盾也在一天天激化，因为父亲还沉醉在自己那个以能吃为荣的年代，他看不上这个瘦弱的儿子，而儿子更看不上这个胖得像个怪物的父亲，每天不辞辛劳地照顾他，还要忍受他时不时的嘲讽。于是在这天矛盾终于爆发了，父子二人大吵了一架，最后儿子说再也不会来照顾他，转头就气鼓鼓地摔门离开了。他只能通过运动来发泄满腔的委屈，被父亲嫌弃这样的事情其实从小到大都在发生，而且每一次都能戳中他脆弱的内心。几天之后稍微冷静下来，他又去了超市，却发现他爱慕的那个收银员已经辞职了。沮丧的他还是来到了父亲的家里看望他，然而眼前的一幕让他大吃一惊，父亲的肚子已经被他养的2只猫掏空了。原来是前几天他走的时候忘了锁猫舍的门，这几天他没来，没人喂猫，而父亲又胖得无法行动，就这样被猫掏空了。儿子非常自责，他觉得这一切都是自己的错，父亲和收银员是他单调生活中为数不多的挂念，如今父亲被猫吃了，收银员也不辞而别了，他感觉自己已经没有任何活下去的意义了。于是利用自己的专长，他在父亲肚子里塞满了填充物，把它做成了标本，然后又把自己固定在特制的机器上，给自己打上麻药，利用机器把自己也做成了标本。最后儿子的一个客人来取东西的时候才发现了这父子俩，客人把他们送去了博物馆供很多人参观，他们成为了不朽，正如本片的另一个名字追求不朽的人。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本片就情节和画面上来讲只能算是一部比较奇特的电影，而真正让它被
誉为神篇的是他那无处不在又隐藏至深的暗喻和讽刺。本故事发生在前苏联统治下的东欧，匈牙利在其集中统治下丧失实事求是的态度，社会风气极其浮夸且浮躁，表面的繁荣之下其实是病态的虚胖，民众沉浸在刻意营造毫无价值和意义的游戏之中，不顾客观现实的浮躁发展之后就是后期的落后和萎靡，正如卡尔曼夫妻骨瘦如柴的儿子。总之，这是一部表面浮夸实则深刻的讽刺反思电影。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如果你还没看过瘾，那就期待贤哥下次的更新吧，拜拜。